早安 ，TVBS 晨间快讯要带您掌握国内外的重要资讯。首先，我们来看到了中南部近期遭受水灾，同时地震也是频传。在昨天晚间9:49的时候，屏东县的三地门发生规模4.6的有感地震，我们就看到这地震深度是达到了17公里。另外呢，震央就在屏东县政府东北方27.9公里，而屏东的马家最大震度也达到了4级，还有在高雄、台南、台东都测到了震度2级，另外花莲南投同样的也都达到1级。要提醒观众朋友们，还可能会有余震的状况，还要继续的来做关注。而另外也是国内消息来看到了，是在同样台湾高龄人口快速的增加，新一代的老人更是倾向选择不麻烦子女的老后生活。根据调查就显示哦，55岁的65岁的准老人希望独居，那么他们也提到了，他说啊，愿意住进到安养机构的状况呢，他是说市场上针对高龄者有提供多样化的服务，而且会让老人家在不麻烦家人的同时，还可以享有高品质的生活状况。不过专家则是建议了，他说要选择银发宅，员工比例以及服务的质量才是关键的重点。而再来看到凯米的最新消息，而在网络上现在讨论热议的就是呢，前几天放台风假，不过有网友是分享，他说有老板在群组感谢加班的同事，但是他感到很后悔没有去加班。乡民们则是觉得老板的话可能带有情绪勒索的意味，是劝员PO最好是离职。那么劳动部也提到了，他说啊，台风假的期间雇主可以要求出勤，但是劳工也是有权可以来拒绝。再来看到奥运的最新消息，我们要看到了是帮奥运我们的选手加油。今年巴黎奥运在开幕式在台湾的时间凌晨1:30在塞纳河上正式的展开，而羽球选手戴资颖以及霹雳舞的选手孙振是共同来担任的掌旗官。现场呢虽然是遭遇的大雨，但是戴资颖跟孙振是奋力的来挥舞旗帜，让现场是非常热闹。之外呢，我们还可以来看到一共是有33位的选手以及教练还有本部的成员一起来参加。这一次开幕式也是首度以游船的方式来进行，现场吸引了超过30万名的观众，全球更是有10亿人通过荧幕一起来观赏。再来看到政治的消息，新竹市长高虹安最近的判刑第一审是出炉，被判到了7年4月，内政部立即宣布他要停职。而高虹安被控的内容就是指出国会助理诈领立院公费补助，因此台北地院是判决挪用金额123,128元。不过律师叶庆元他就质疑了，他说这判决可能是偏离的见解，他有提到了，他说讨论的金额是否用于在公务，但是呢政政前则是指出民进党可能会利用这个案件来削弱民众党的信任度，进而影响到2026年新竹市长的选举局势。奥运前线掌握最新赛况，热血镜头五环战场一把照，巴黎迎来第3次奥运，全球目光聚焦花都。7月24到8月11号请锁定 TVBS 巴黎奥运特派团队报道。